人生在这个世间苦短啊，想想过去六七十年，就像在梦中一样，如同昨天一样。既然觉察到人生苦短，何必造业？佛法里面说的太多了，万般讲不去，唯有业随身啊。何必造作罪业？何必给人过不去？你真正想通了，想明白了，决定不造恶业，决定不做损人利己之事。生死事大，无常迅速。如果对这个两句话认识清楚了，这个人真正就你的修学会很认真，功夫当然得力。我们今天功夫为什么不得力？就是把这个问题疏忽掉。今天什么事情最要紧的？不晓得，你不会想到生死，不会想到无常迅速。无常迅速是指的时光啊，太快了，你要是把握不住，你的道业怎么能成就？知道无常迅速的人才真正精进，不会懈怠，一分一秒都不能让他空过。为什么呢？光阴太珍贵，人生苦短啊，我们过去时间已经浪费掉，不知道珍惜，我们来日还有多少？来日无多啊，不好好的把握空过了，确实就耽误了这一生。知道生死事大，警觉性提出来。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要学用真心，不要用妄心。我要到极乐世界去，不怕吃亏，不怕上当，不怕人回报我，不怕人障碍我，也不怕人陷害我。我一心一意就求生净土，除此一念别无二念。好啊，用真心的人可以成佛，用妄心的人继续搞六道轮回。一定要看清楚，要看明白，不要被六道一阵欺骗。要成佛，一定要有菩提心，用真心。真心怎么用法？你能把十善业道统统做到，那就是真心。我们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要诚要敬，就是要用真心，不怕人欺骗我，不怕人陷害我，不怕人障碍我才行。他骗我，我不骗他；他障碍我，我不障碍他；他陷害我，我不陷害他。这个心才行。但是别人对我虚情假意欺骗我，不是不知道，知道让不让他骗，让他骗，要学这个本事啊。为什么让他骗？凡俗有相皆是虚妄，假的呀，何必认真呢？别人用妄心对，别人欺骗我，我用真诚对他。那也许你会讲啊，这样我们不是吃亏太大了？没错，眼前吃一点亏，将来就一点都不吃亏。他以虚妄心对我，他到三途啊；我以真诚心对他，我去到极乐世界，那怎么会一样啊？我们走的是两条路嘛，不是一条路嘛。所以你要肯吃亏，要肯上当，不怕吃亏上当，我们才能参加阿弥陀佛的俱乐部啊。你要是不肯吃亏上当，还要跟他们一样的，那好了，他要到三途去，你也跟进了，
这个就错了，大错特错。聪明人怎么会干这种事情？一定要以真诚心处事待人，就我们是真正修净宗法门，真正是要想亲近阿弥陀佛，亲近十方一切诸佛如来，我们是念念希望加入他们的法会啊。我们所采取的最上层啊，在十法界里头是顶层的，我们深深相信自己决定做不到。在这个时代，觉悟的人要吃亏啊，怕吃亏的人不会觉悟，欢喜吃亏不怕吃亏觉悟了，觉悟决定有好处，好处在来生呢。来生什么好处？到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，这个好处是达到究竟圆满，不能不知道。眼前什么亏都吃，什么道都上，没关系。为什么呢？金刚经上说得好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假的。金刚经还有一首偈子说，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这是一场梦啊，一场噩梦啊，不是真的。计较干什么？不要计较，老实念佛比什么都重要，求生净土，我们的功德就圆满了。这样忍辱就成就了，不计较了，对任何人都不计较，对任何事都不要计较，老实念佛，你这一生往生极乐世界，肯定十宝庄严土，上辈往生，这个利益太大了啊！这是我们一生当中唯一的大事，其余的都是些鸡毛蒜皮、不相干的事。生死变事啊，轮回里面的事情啊，那是不相干的事啊。我们今天要做，是要了生死，超越轮回。这一生就要成佛。开经偈上讲啊，百千万劫难遭遇啊，我们有幸遇到了。在这一生当中，要把这一桩事情作为是我们一生当中唯一的大事，决定要求生净土。那我们无量劫来生死轮回永远摆脱了，机会就在现前，一定要抓住。